今天跟阿妹一起把车开过来，把空调装了，明天再去落户。好了，车挪在这个位置，马上安这个驻车空调。这个车已经提回来了，然后下去给大家好好的介绍一下我们的这个车。走，下车吧。刚下车啊，就来了2位小姐姐哈。说我老婆跟马子哥喜欢红色的这个卡车车头啊。你看，今天他们就找到这儿来给我们送来了，这多不好意思。你说他们好不好？老公们买中午的，他们都满足了。好姐妹，谢谢。不是喜欢红色吗？还有你找的红色，马子哥一个，我一个。现在阿妹你们2个有什么颜色的？我们有红色的。行，那红色的就是你们了，我们看颜色就行了啊。感谢啊。感谢。前2天我还说没有红色的哈，我是故意说的。今天人家就送过来就啪啪打脸了哈。好，现在我给大家这个介绍一下我这个车啊。很多人都好奇我这个车是什么变速箱啊？我这个是柴福的变速箱，柴福的液缓啊，然后潍柴的发动机啊，15升的。之前我那个车是雷诺的发动机啊，然后是法斯特的变速箱，不带液缓啊。当然了，这款车的话，我没开过啊，只有后期开下来怎么样才知道，所以我先不下定论啊。行，现在回车里面去给大家看一下这次要弄的这个空调。这次的这个驻车空调就安在这个位置，哎呀，我有点舍不得啊！你看我这个是个电动的天窗，一按就打开了，所以按这个驻车空调的话，这个就没有用了啊。趁现在阿妹在外面给我选中空调，我给大家分享一个好东西。我们天天外头跑车，又没宽带又没 WiFi， 干啥都得靠流量。碰到这种时候，要是没流量，这只能睡大觉了。还好我找到了左下角这种大流量卡，花费就是1吨盒饭钱，每个月就有135G 高速流量。我天天看电影、打游戏，大雨里还能剩个几十 G 用不完。而且就算到了一些偏远地区，网速也不受影响，比 WiFi 宽带还快。有需要的可以到左下领一张，进去直接领原领卡，全国包邮大家。从我这儿进的，还给大家补贴话费，让大家免费试用1个月。试试，喜欢的话登个副卡也不错。本来我是不想安的啊，但是我们全国各地到处跑，有些地方就特别热，这不安的话就没法晚上休息。所以以后这个天窗啊，安了之后就不复存在了。现在阿妹在这儿给我选中空调啊，因为空调这块我就是个外行，是一窍不通的。要不你也可以跟着参考一下嘛。阿妹看就可以。也行，反正我是相信阿妹的啊。好，你看好直接安装就行了啊。可以。现在已经确定就用这个英德尔了，因为阿妹她的那个旧车也是用这个牌子的。哎，已经外机拆出来了啊。等他们给我做好就行了啊！到时候装的时候给我做好一点啊！放心了，兄弟，这个是保3年的，而且噪音很小，省电。像你们这种电瓶的话，可以用15、16个小时。那就行了，你装吧。现在这个大天窗已经拆掉了啊！哎呀，看到真的是心疼啊！这个是打防水的，来，这个就很关键了啊！防水打不好的话，后期会漏水。这个就是刚刚拆下来的天窗。到时候把它寄回老家去。这个孔小了，还要把它扩大一点，到时候那个空调才装得进去。到时候这个防水胶就倒在这边上，然后再把这个按上去。这个是阿妹的，她的还没装，先把我的装好再去装她的。现在胶条、防水这些全部弄好了啊，把那个空调拿上来，把它盖上去，因为我这些。那个螺丝也都是对的，到时候螺丝一上就 OK 啊。好了，现在看一下这个安好的效果啊。哦，它这个还有2个小灯，2个小灯，声音是没那么大的，基本听不到声音啊。这个说实话就比我之前那个天龙老兄的那个好多了啊。那个的话声音就特别大啊，噪音太大了。这个的话就声音就感觉听起来特别的清爽啊。就正常吹风出来那种声音，没有那种轰鸣声。好了，现在我的安好了，就等阿妹的安好，我们就整个床都弄好。因为男士优先嘛，所以我说让我先装，他是最后装。可以。我这今天都可以给咱们弄好啊。然后我这个弄好了之后，明天把铺过了，到时候我打算去看一个卦，你要不要一起的？到时候我跟你去看嘛。都是很爽快的啊。为什么我要把它架上呢？还是一样的，买东西嘛，你同时买2样肯定要便宜一点嘛啊。是。所以这次看卦，我也把它拉上啊，再去新头配新卦，才能匹配我们这个车的这个价值，是不是啊？好。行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了，拜拜啊。